刚才我听说还有一人跟我媳妇拥抱了。谁呀？在哪儿呢？咋的，得给我副主任点面子是吧？这次我算饶了你。谁呢？我老伴呢？老伴啊，老伴你快过来。老伴，老伴呢？啊，干啥呢你啊？呀啊啊，管谁叫老伴呢？吵吵把火的。不是我喊老大呢。老大啊、哎、不是老大。那你那意思我是老二呗。哎呀，你这咋整？这也不能怪我呀。我跟你说，这都排的乡村爱情吧，就给我排的生活和戏里都分不开了，叫顺嘴啊，就叫上老伴了。妈呀，其实我跟大伙说实话，这才是原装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下回戏里戏外一定要分清。对，那你那意思我跟那个皮校长排四年戏，我还得跟他过呗，是不是？哎，不、啊、不能，那我能要下回注意啊。哎，知道，给你点面子，你这得了，你当对面你撅我呢？咋的呀？好像我在家说了不算似的。说了算，有脾气似的。这别气，这什么？说你干什么玩意儿？这不你，我这不清这鞋呢？说那啥用你？这大伙儿都是能哥能哥的，你怎么的给我掉链子？说你不听，滚！才叫爷们儿！你没有这两下，你把媳妇儿摆不平，你出来混啥了？你那大哥你还笑？你搁家你都不如我，你还混？怎么样？是能哥吹不？混混呀！怎么样？哎呀，没两下子能摆平他吗？来吧，有啥事回家说吧。